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鄂东老男孩。一个老大爷昨天来我家找一下，说要修电视，电视看不了，不知道什么问题。然后他的耳朵右耳背，自己又没有手机，所以说叫我们中午去，这样他人肯定在家啊。这个大太阳，他肯定在家，我们就赶紧去看一下。他说那个大叔说可能是去另外一家，有人家老人过世了，他去那边吃饭去了。所以说我们下午再来算了。尖的，
剪刀剪一下，把两个老人家放的位置，这个爸爸一个可以啊。反正这玩意儿没什么用。金老板，有啥事儿？是这样。你瞧他，你瞧他，我把眼睛瞪瞧到我这儿。你瞧他，你那个耳朵也贴不贴着我，跟瞧到我这儿啊。看一下你，喊我走啊！好疼啊！没事。你这箱子。什么话？什么话？老乡嘞，乡子，先跑到我。幺子，没事。赶紧回去，待会下雨了。天上已经乌云密布，要打雷。